女孩意外在水中发现了一辆小汽车，于是打算将其拖拽上岸查看情况。可以看到水已经快把整个车身淹没，只有利用不同的方式才能将车子拖拽上岸。这时候小美找来了一台卷扬机，通过收起绳子缓慢地将车子拖拽上岸。可以看到车子的外观成色还是非常好的状态，如果维修好的话，说不定还可以到路上使用。因为车子在水里面泡的时间实在是太久了，此时在车子里面已经藏了鱼进去，而且因为车子里面的水实在是太多了，所以只能想办法将其处理干之后，再继续捕抓里面的鱼。不过在小美搜寻的时候，她已经钻了出来，没想到真抓获到了不少的渔获。这个时候她再次对后备箱进行检查，看看车子是否还有哪些不妥之处。检查完车子，发现没有缺少零件的情况，于是她便准备给车子展开清洗工作。大家觉得这种经过水浸泡的车子还有必要修吗？毕竟车子里面各种零部件都已经进了水，说不定后续开车的时候会随时出现问题。不过这个车子是自己在河边捡到的，所以就没有什么其他的费用。如果经过维修还能使用的话，那后续出行就非常方便自己了。这时候小美先对车子的内饰进行拆除，并且将车子里面的水全部排干，下一步就可以给车子里外冲洗一遍，这样得到的效果应该就比较好。最起码经过清洗之后，车子没有鱼腥味，经过清洗之后的车子外观变新了不少。不过也是有部分区域出现了生锈的情况，不过这都算不上特别严重的问题。清洗完车子，小美开始给轮胎加气，下一步就可以推回自己的修理厂准备维修。前面拆除出来的垫子也细致的清洗一遍，毕竟重复利用能节省不少的维修费用。经过清洗后的车子需要进一步吹干。因为是泡水车的原因，肯定是要将发动机卸下维修。还好小美这里也是有专业的工具，利用气囊将整个车子支撑起来。下一步再钻到车底展开维修工作。最近家里房子装修，周转不开，还好表弟推荐抖音钱包里的放心键，打开抖音，点击我的钱包放心键，点击查看额度，跟着要求申请，最高能有30万额度应急，还有不定时的免息活动、返现活动，等工资奖金到账完上就行。随着车漆也被抛光打磨了一遍之后，下一步就可以准备喷漆前的工作。因为是在河里面捡的，所以车漆的颜色必须做一个全面的更改。经过喷漆之后，再次打磨抛光，这样就可以让车子的漆面附着更加牢固。可以看现在已经到了一台全新的车子，大灯也是抛光的锃亮。经过小美的抛光打磨，整个漆面已经达到了新车标准。这时候她开始检修被水泡过的发动机。经过拆卸，发现发动机里面并没有渗水，这就说明掉水里的时候是熄火状态。所以现在将发动机跟变速箱重新保养一遍，这样就能让车子回到最初状态。现在主要的保养工作都是清洗为主，这也是一个相对比较简易的工作，而且车子也没有特别损坏的地方，所以晾干之后安装回去就行。其实这个过程也并不算特别的复杂，毕竟小美也是专业干汽修的。等把所有的螺帽都已经固定上去之后，这台发动机就差不多维护好了。整体来说并没有发现其他问题，下一步就可以将发动机吊装回去。安装的过程还算是比较娴熟的，随着大量的管道被重新的对接好，这个车子在不出现意外的情况下是可以正常使用的。现在小美将所有的线路对插回去。现在就可以给车子加注燃油以及发动机油。经过维修之后，车子是可以正常启动的。下一步就可以将全新的座椅安装回去，完成内饰的安装。悬挂也是不能落下。等将车子的各个零部件都已经固定好，车子也回归到了最完美的状态。下一步就可以开到公路上测试。你还别说，得到的效果是非常不赖的。从现在的内饰看，完全发现不了是一辆泡水车。